我那时候刚上台北读书嘛，读大学，然后在去学校的过程当中，其实常会经过松安机场的航道下。那因为其实就是偶然有一天在那个机场的，就是飞机飞过，然后在正中午的时候，所以飞机的影子跟我的影子刚好重叠在一起，然后那一瞬间让我会觉得说，好像他要带我去一个很遥远的地方。当然我知道，它降落的地方就是松山机场。可是我因为在那样的环境，就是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台北市，然后很多在学校一些体系、教育体系的关系，让我有一种很找不，就是适应不良的状态，所以一直很焦虑在这样子环境里面，那很想要逃离这样的状态，所以那样子当下，我会觉得说好像。影子跟影子交叠那一刻，他好像把我某一种精神状态给带走，带到一个我想要去的地方。那某一种状态，它是一种精神的投射。其实我就是一直把自己希望可以抽离，因为我没有办法脱离我身处的环境，我也没有办法脱离我自己的身体，所以我想要借由某一种形象式的或者是。转化，然后让自己透过这样的方式，可以得到某一种解脱。这个作品《光年》是，其实一开始是我在整理我房间的一个极可拍相机，然后那是我2006年、2005年去上海之后，然后那时候没有相机，我买了一个极可拍相机，然后后来我在2007年的时候整理到，依稀还记得某一些画面，可是当我觉得说这些画面，它如果没有办法被冲洗出来的话。它是不是它带有更多想象，或者是它带有更多，比你看到照片的某一种真实东西，你会更有影像的真实感？那我就在想说，如果我可以拍一个照片，它可以直到我死亡的时候，它都没有办法被看见，它需要透过别人眼睛才能够去看见，那它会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照片，它是会是一个怎么样的影像？我们拍照，我们是不断的需要透过拍照来证明自己曾经存在在某一个时空、某一个年代。那我用了一个记忆的方式，就是说，时间越久，某些记忆会随着时间会慢慢淡忘，会随着时间慢慢的消失。那这消失的过程当中，它是不是真的消失，或者是它其实带来了更多比？真实影像还要更符合你心境的某一种状态，所以我就想说，那如果拍一整年，一年拍365台，这一年它捕捉了我生命中某一个片段，可是那个片段是不是它可以去推演出我未来或者是我过去的某一种当下，或许都已经不重要，因为当它被看见的时候，我已经消失，而我也把自己。的生命状态跟精神状态当成是一个显影剂，用把死亡当成是一种另一个显影剂去显影这些底片、这些照片。照片在拍摄当下就是一个死亡，那我又再用另外一个死亡去成为一个生命的一个重现，某一方面又让它复活。底片它比较像是一种记忆的媒材，它拍的就是记忆，不管你对或错。拍的好不好，它都是成为一张照片，一张底片。我想要用这样子的，底片，这被淘汰的这个媒材，再去重新思考快速的这个数位的影像的年代。如果是旅行的话，我觉得拍照就是一个记录的一个方式。那。当然，在这个过程当中，拍照它，你看到一个景象，你想要留住它，或者是你看到某一个风景，那个当下只属于你自己一个人。
可是有时候我会思考说，当你在拍照的时候，你看透过观景窗在看这个风景的时候，你的视野你只会被观景窗给封住。可是我就有时候会警惕自己说，放下相机，然后让自己身体去感觉那个当下。巴黎就是甜点吧，很浪漫，塞纳河、巴黎铁塔，然后我曾经有请一个在巴黎读书的朋友，那时候我拿给他三个空的瓶子，然后请他帮我装巴黎的水、巴黎的空气跟巴黎的土壤回来给我。当然，那种想象跟现实是有很大的落差。我后来一来，发现巴黎尿骚味好重，然后这是我真的很强烈的一个印象。然后第一天就被小偷光顾这样，然后当然那第一项对我来说一开始是真的很不好，但我后来我发现，不管哪个城市，你总是会从它里面找到可以跟你对应的一个焦点、交集的地方。好舒服，其实就是在这过程当中，就是一直尝试想要拍照去捕捉这些比较就是巴洛克式或洛可可的建筑，然后因为它太华丽、太宏伟，然后对我来说，就是那东西是很目不暇及的，所以会很想要把它捕捉下来。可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就是每次拍照或者是透过拍照想要记录下来这些细节，发现后来不管怎么拍照，在记忆当中会发现它是一个空白，那我就觉得说这空白为什么而来？那我就重新思考，怎么样再去捕捉更接近它本质的东西。就很痛苦啊，没有啦，其实不会说法文，我觉得，当然这3个月对我来说是，就有点被禁语的感觉。可是相对的，你的某些感官就会被放大，就会被打开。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一个自我挑战，就是一个艺术家。你今天你熟悉的任何事情，你的所有材料都不在你身边，那你是不是能够透过你最本身的能力，再去做出好的作品，做出一些创作，能够去回应这个环境，回应你这个时代的问题？那我觉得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考验。我很喜欢这样的考验，而且我觉得，也让自己说，你发现自己是有能耐在这样的环境里面去不断的挖掘自己更深刻的一些东西，不管是自己的生命经验，或者是跟环境的一个对话，因为它就是一个很大的文化差异嘛。那个差异，其实你才会发现出说你自己原本的东西是什么，你才会去回溯到你自己拥有的东西，你自己的整个人的本质是什么，在这种不断差异化的过程当中，你才能够找到你最真实的那一个精神性的东西。就发现巴黎有很多喷泉，大大小小，然后宫殿式的或者是户外公共空间、公园的。其实这些喷泉它的样式其实都代表着那些建筑的一种缩影。那对我而言，喷泉代表了某一种欲望的想象。当然，它是一个人造的一种不断的向上喷发的一种液态的东西。那我觉得，它在这种流动的状态，其实会让我不断的想到，它有很多很多层次不断的在被覆盖。其实有点像是一种糖衣，不断的在这个上面一层叠一层。而且这些建筑样式，一方面我会觉得说它也有一种很甜蜜的感觉，因为它是充满了许多细节，充满的某很多很多太华丽的这种东西。后
后来去研究整个巴黎甜点的一个历史，就发现其实以前甜点师傅是在宫廷，然后帮贵族服务的，然后在法国大革命之后就被整个解放，然后到这些技术流传到民间，然后让整个巴黎的这些甜点就是变成是世界最值很知名的。那这些甜点，有马卡龙或者什么，其实都影响着很多大家的这些饮食的文化。建筑样式喷泉，那我觉得说，想要透过喷泉这个东西，再去转化成一个欲望的某一种想象，然后那个想象其实到最后会到变成一个人体的代谢出来的我们的喷泉，就是如果欲望是一种投射的话，那欲望它能不能被捕捉到，被显影在某一种更真实的形象上面，而不是就是用很宏伟的建筑、很华丽式的雕工去彰显那样子的权力或欲望，而是透过某一种被代谢掉、遗弃的东西，然后再去重新观看我们人到底最后我们所依存的某一种价值的状态是什么，那种精神性跟欲望的之间的东西。我的做法是我透过这个 Sun Graphy 的照片，然后在现场喷泉的附近捡拾一些树枝、枯叶、垃圾，然后放在上面让它曝光，就是现场的太阳光。然后当它曝晒了15分钟之后，它的影子被留下，然后再把它拿到喷泉的水池里面，让它去冲洗，让它定影，把那个感光的化学药剂给冲洗掉。让它成为一张真实接触我拍摄物本身的一个更真实的照片，然后再拍摄一张，拍立得的一个照片，然后因为拍立得它拍起来就是一个很具象一个喷泉的一个形态，可是透过一个我 Sun Graphy 的这样子的物件去捕捉现场的太阳光，然后直接进到它的水池去显影。它显现出来是反而是一个很抽象，可是它反而更接近我被拍摄的那个主体本身。另外一个阶段就是我回台之后要去做的，就是，可能透过甜点的这个转化，然后邀请观众，去吃这个甜点，或者是去找寻身体代谢或者是有糖尿病的这些病患，他们因为他们一定有东西，某些东西不能吃，他们。那些东西其实就是一种欲望的想象。那我觉得，我想要透过某些这些身体有某种代谢疾病的这些病患，他们所排泄出来的尿液，然后再去把它显影、显微镜放大，然后去做一个对照。